逻辑思维拼图，亲子互动桌面游戏，探索图案思维。任选一张参考卡片，参考卡片进行拼块组合，对照卡片进行模仿拼图，让孩子简单容易上手。一起来拼一拼吧！多主题造型内容，放飞想象力，解锁更多造型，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提高孩子大脑运作，自我想象创造组合图案，提升宝宝创新能力、逻辑思维能力。采用木材原料，视觉启蒙，颜值出彩，光滑细腻无毛刺，圆润到脚。48张双面卡片，图案清晰不掉色。用爱点亮快乐童年。